迎收看 TV， 我的名字是瑶瑶妮塔，身高是162公分，星座是水瓶座 O 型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聊的主题是姐弟恋要怎么追姐姐呢？弟弟要怎么样获取姐姐的芳心？就是呢，我觉得应该是弟弟要追姐姐的话，首先就是心智年龄的话要比较不要那么爱，不要那么黏人，然后要成熟一点。可是有一些姐姐可能她就是需要别人黏，这时候姐弟恋就会很适合去追寻，这样你会追的比较快。你可以去找比较需要黏人的姐姐，因为需要黏人的姐姐的话，你就会比较好追哦。第二个是，姐姐通常都是她已经经历过很多事情了，她们也不好骗，所以你就是乖乖当一只狗陪在她旁边。她应该她的需求应该是想要你乖乖的陪在她身边，安静的像一条狗。所以如果你是属于暗属性的人，可以去找姐姐，我觉得你也会比较好追姐姐，因为姐姐就是不想要再负责了，只想要对你好，对你照顾这样子。还有呢，再补充一个简单的，就是如果要追姐姐的话，通常就是如果你要追腐女的话，就是你的外形很丑也没关系，但是如果你很真心让她暖暖她的心的话，就会追取到。那另一种就是你的外形先天就是那种小鲜肉，那种很帅气的那一种，那种呢，姐姐一看到你颜值，不管你是大叔还是弟弟，他一定会答应你。你们喜欢姐姐吗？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拜拜。